能把你知道的秘密都告诉我吗？打死我也不说。一是扩大了影响，二是锻炼了队伍。我脚我滑，你留缘吧。你怎么连牙都是假的？不是不在乎你，他是太瞧不起我了。十三乐意的，先乘你的马子，就马上把钱送来。啊，我害怕了，我上来了。大流氓啊！我早就他妈该死。我们中国演员早就集体补过钙了。他和他的感情好像给我还要伤呢。废话，我给钱了。不求最好，但求最贵。喂，大点声，听不见。开会了吧？对。说话不方便吧？啊，那我说你听。行。开好车就一定是好人吗？你有那么多字呀？哎呦，别的。黎叔很生气，后果很严重。S 组委娶媳妇生孩子这事儿，我还是想自力更生。我就是因为你长得好看，想跟你玩玩。皮肤真好，白。我贪了，幸福不一定在一起，倒霉一定要在一起。私人订制，让你的人生不留遗憾。我去。